那个，我今天开车不能喝酒，帮我换成水吧，谢谢。嗯、哦，这是唐总预定的。 苏西，发生了这么多事情以后，我才真正明白，爱一定要及时，所以，我希望能在对的时间、对的地点，跟对的人，说出埋藏心里已久的话。 苏西，嫁给我，嫁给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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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嫁给我，是要嫁给他。如果你想的话，为什么不直接答应？你是谁啊？不知道。这前面怎么又来了？ 我说的没错吧？我至少知道你不想要什么。你为什么会来这里？我来带她走啊，素汐。 对不起，一直以来你对我的照顾，我都会带着歉意去面对。和你在一起，就算你不靠近我，我也会有压力。我之前以为这样的感情就是爱情。 习惯了就应该在一起，可是我没办法欺骗我自己，也没办法欺骗你。对不起，唐。 你怎么过来了？接你回家、啊？谁让你过来接我的？我路过，别误会。我知道你怎么想的，你认为我会答应唐吗？这样什么人脉资源都不缺，对吧？你很在乎别人的看法吗？我一点也不在乎。可是我在乎。 我在乎你的感受，我在乎别人误会我在乎你为了所谓的每一个值得珍惜的机会，你为了他人的感受，你去伤害自己。我在乎你在别人面前笑得很开心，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自责。我在乎。 在乎到连自己是谁都不知道，为什么？因为一个女人。我知道你说过。 一个女人，一个你喜欢的人。一开始我从来没有想过，可是离开以后，我才发现，我才发现我所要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他。可这跟我有什么关系、啊、你跟他有很多相似之处，那你为什么不去找他呢？ 知道，单相思对吧？其实我累了，回家吧。